皇心印妙经，上药三品，神语气经，恍恍惚惚，杳杳冥冥，存无手有，顷刻而成，回风混合，百日功灵，末朝上帝，以记飞升，智者易悟，昧者难行。屡见天光，呼吸欲清，出玄入聘，若亡若存，绵绵不绝，故地生根。人各有精，精合其神，神合其气，气合体真，不得其真，皆是抢名。神能入石，神能飞行，入水不溺，入火不焚，神依形生，精依气盈，不雕不残，松柏青青，三品一礼，妙不可听。其聚则有，其散则灵，七窍相通，窍窍光明，胜日胜月，照耀金庭，一德永德，自然身轻，太和充溢，古散寒穷，得丹则灵，不得则清，丹在身中，非白非青，持诵万遍，妙理自明。